正畸的雨刮保养手册上明确规定，1年就需要更换一次。所以，当你的雨刮出现跳刮、异响、刮不干净的时候，说明就需要更换雨刮器了。去售后更换的话，需要花好几百，费钱又费时，而我们自己更换几分钟就可以搞定。点击设置，点击车辆状况，点击维修检测，点击雨刮维修模式，将前雨刮打开，这样咱们就进入了雨刮维修模式。将雨刮立起来，按住黑色按钮即可拔下旧雨刮，再拿出咱们新的无骨雨刮。这款雨刮是固特异大品牌的，刮得干净，不留水痕，质量更有保障。更换的时候记得垫一块毛巾在底下，以免雨刮回弹打碎挡风玻璃。再将新的无骨雨刮对准卡槽卡进去即可。记得装好之后一定要把塑料保护条抽掉。换好新雨刮之后，刮起来不仅干净透亮，而且还十分安静，并且这一整套价格还不到去店里更换的零头。视频同款就在左下角，喜欢的车友们都可以安排。